现在的时间是2025年8月2号的晚上，我们在森林里举办孩子们的毕业典礼。我们履行了当时的承诺，带着115名毕业的孩子进行一个大合影。现场的这个舞台完全是在一片松林当中，松树可以形成一道天然的屏障，即使是在树林里边，可以做到基本上一个蚊子都没有。现场没有做那么多的搭建的东西，而是将所有孩子们的10项权利回归给孩子，他们分别是色调权、街道权、对话权、气味权、寂静权，以及各种各样的孩子权利。自然教育当中始终认为，对待孩子友好，就是对待这个社会友好，就是对待我们生活的城市友好，就是对待我们生活的世界，乃至我们的地球，乃至我们的全人类友好。中国是那个倡导人类命运共同体的发起国，今天晚上也是用这样的权利回归给孩子，希望孩子在生活当中知道自己拥有什么样的权利，在什么时候使用自己的权利，这是大自然赋予每个孩子的权利。每一个名字都是孩子们亲手写上的定制款的农夫山泉的水，充满了这样的仪式感。这是一条甬道，都是孩子们的自画像。这是刘一诺的一幅漫画的肖像，这是所有家长写给孩子们的信。会有一个时间让孩子们在这儿来拆信。爸爸妈妈，我想对您说，这是孩子密谋写给家长们的真挚情感的一封信。每一个文字的背后都代表着一份深深的爱意。这面手印墙是唯一孩子在毕业典礼之后要留给幼儿园的一份礼物，他们用他们的小手印印下他们的一段美好的时光。做自然教育之后啊，每一个孩子都有一个自然的名字。今天所有孩子和家长们是以孩子的自然名字来参加孩子们人生当中的第一次的毕业典礼。我觉得我们幼儿园的很多的物料真的做到了物尽其用啊！这列火车，还有我的这个卡通形象，这都是去年毕业典礼当中使用的一些东西，今年还可以使用。因为我们生来自由，这是我们今年毕业典礼的主题。每一个孩子都是一种植物，一个花朵，一棵树，一棵小草，各有它的样子。对于孩子的教育，我们也希望所有的家长可以安其天性，自由的生长。你看，此时此刻家长在这认真阅读的就是孩子的成长档案，这是他从小到大的一些这是贾楚然的，这是毕业典礼的全套装备，成长档案、手绘纪念册，每一个孩子的手绘的卡通形象，还包括2根小孩毕业的营造气氛的荧光棒。我们今天的这张大合影啊，所有老师和孩子们的站位已经提前都安排好了，就按照这个大合影的站位进行。你们可能现在意识不到，但是你们10年、20年之后，你们就会知道这张照片很重要。都看我这边，不要动啊！好，来看这边，动，看照相机。小朋友看我，对，不要动，不要急啊！好，别动啊！第1排的起立回你班级，2、3排的别动啊！今天是我们2025届115名孩子的毕业典礼，在森林里边，带着孩子们和天、和地、和自然、和生灵、和万物、和小溪、和太阳、和松树、和小松鼠、和身边一切的生灵进行对话。要知道，我们的森林里不止现场的这300个人，还有无数的小动物在看你们的表演，还有无数的小生灵在为你们加油，因为大自然是属于你们的，大自然也是世界馈赠给你们最好的礼物。达达校长也希望所有的家长和孩子们，当你们生活当中有顺境的时候，来到自然，它会让你更加的快乐。当你们生活
遇到逆境的时候，也请你多多来到大自然，它会让你发现自己，找到自己，和自己有一个完美的和解。这也是老师最后一次念你们的名字，听到名字的小朋友大声的喊道：张少瑞、宁子诺、王树勋、穆玉轩、冷和旭、王轩逸。今年的毕业证书不是一张毕业证书，它是一张续玩证书。续玩代表着孩子们和他童年当中毕业关系的结束，但是他的童年并没有结束。好，谢谢亲爱的孩子们。在天上，我在心里，无人能空扰。晚风中闪过，几阵旋风中风过，几阵这么样强忍我。3、2、1，我们也有自己的自然大本营了。好的，谢谢马老师。夜观课程正式开始。我们首先进入到森林的时候，要问候大森林的，所以我们要一起来唱响森林问候曲。向左，向左，脚步轻轻，深深鞠躬问候森林。天蓝蓝，草青青，我们一起说欢迎。这是一首森林问候曲，每一次我们开始森林课程的时候，都带着孩子们一起来问候大森林，唱响这首歌。近看看，耳朵听听，树叶沙沙，河水哗哗，天蓝蓝，草青青，我们一起说欢迎。最后一堂夜观课程，我们带着孩子们做了夜观卡，准备了小头灯，准备了各种各样的物资，也希望孩子们在这片树林当中能够度过一个美妙的夜晚时光。捡到宝石啦！有宝石，有会发光的宝石哦。